当然首先学的问题啊，看你们做成什么样的游戏，就是能够吸引年轻人，但是产学合作啊。第二个，其实安全这个就问题比较大了，因为现在这种态度，你能保证你这个东西9车加7参与单就能达到全面的效果吗？可能吗？那现在它让你车子不能发动的，车子动不了，对不对？那这安全啊，那你这个只是汽车安全带动的功能啊，对不对？那中间它不小心给发下来了，你怎么一定要上来才能够去开车吗？我们上车的时候一定是第一个动作是要把安全带绑上去。那你这是整个使用情境，就是你测到它浓度超高的时候干嘛？就会怎么样？安全带就不让绑，还是怎么样？对，那就直接就锁引擎就结束了。现在这个就锁引擎了嘛，对不对？你现在变成就到底可以差异在哪里？对不对啊？他直接就觉得你超标，不让你启动，那不是完全车子都开不动，这是最安全的了。除非你有什么特殊的设计，好不好？再来子弹利用，当然这个构想非常好。我记得我们上一次我们同学，我们班上不是也是谁的？他们参加台中那个，他就是包装盒鞋盒，因为鞋盒只有当做鞋层，一样道理嘛。那你现在利用太多啊，这东西出来之后，你要到底做出来什么样的一个东西？啊，叫它做成可以折成，不可能折成5花8门，什么都不能折嘛。你锁定一个东西才行啊。你不可能什么哪些纸袋可以折成10种、20种，那太神奇了。对，你们有没有锁定这样做成什么样的纸袋，什么样的厚度，什么样的强度，做出来东西都不一样的。啊，你一定要熟人，可能要方向要抓好，到底是什么样的？是鞋子类还是什么类？啊，不可能放置天下一个纸袋什么能做？再就是个人化，其实我觉得这种东西太多了。你何谓个人化？个人喜好不一样，你觉得喜欢，我不见得喜欢，你就很难说我这就是有个人化，这东西不讨喜的，不太容易做的，当然一定做得出来，没有太大意义啊，我觉得没有太大意义。在始终的东西，其实做的人也非常多，对不对？你要说另一个角度来诠释时间，那你们觉得现在其实各式各样诠释的时间非常多，你们觉得你们会跟人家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呢？可能哪个地方会不一样呢？现在用新观念、新科技，哪些能够使时间的诠释比现有的设备更有用？比现有的东西更有用？有没有想过？装饰呢没法掉的、放的。我们也不是说你人都做的东西就要大，那你也可以多做几个。比如说，假设你的组就是做10个，你给4个人做2个，或者做3个，我觉得这也可以。那只是说那个时钟就是都是不同的概念，不同的概念就是你时间呈现的方式是不同的。比如说你 AI 跟 BI 是不一样，所以题目小有题目小的做法，就是把它做多。那时钟的概念，我是觉得说其实是可以发展，就是其实我对这个题目是都很有兴趣。它的可能性也很多，只是你要找到好的概念，好的
的呈现方式也不太一样，那要花很多的时间去酝酿，短时间之内我觉得可能还要花很多的时间。个人化的椅子哦，是觉得也可以做。那你现在就是其实这种题目，它主题本身并没有太复杂，那重点还是在于就是你的切入点，比如说你针对女性，那女性有什么样的特征去做这些东西啊，专门为了女性不舒服的状态去这样做。那问题是说，可以，这当然是可以的，这当然可以。那问题是说，你怎么去达到你这个舒缓不舒服的那个状况的时候，它到底要怎么去做，或者是说，它在概念上或者是在造型的意涵上面有那样的一个意涵。那我觉得这个题目也都可以做，只是看你最后的表现的方式。那纸袋这件事情，我就觉得题目太小。除非我刚刚讲的，就是说你做了很多个不同的，有纸袋的，有我们现在买水果来有那种塑胶那种，那种像网状的那种可以伸缩的那一种，那有鞋子，然后有大的那个纸箱子，就是提很多的不同的东西的再生的方式，这样也可以做，但是就是要做多了。防酒驾那个是建议这样做。在茶文化那个你们自己讲，就是我是觉得那个概念，今天已经讲很多了啦，就是概念要再发想一下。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接下来我们请 H03组上台 ，H04组请准备。我们是 H03组，我们的第一个提案是广告期回收。然后现今选举或大型户外活动后，都会有很多广告旗帜造成大量垃圾，难以做后续的清理。然后直接焚化炉燃烧也会造成很多的环保问题。那其实这些材料都可以有很多的再利用价值。那现今的公益团体呢，是将这些布料呢再重新缝制成购物袋、书包，然后拿去贩卖，装到一些公益金，或是直接送往第三世界作为一些救济的活动。但这些东西都较无可直接拆解，然后可以重新组装的功能，都要必须重新缝制。所以我们的提案是希望说，可以重新设计一个广告旗，然后改善它绑旗的方式。让它不要浪费那么多那个资源，比如说塑胶管或塑胶绳，然后提供一些比较好的弯折设计，然后在使用完毕以后，可以就是重新组装，给予游民一些制作成一些日用品，比如说帐篷，他们可以简易的帐篷，让他们可以就是休息，或者鞋子或睡袋。然后第二个提案是地下道智能防毒面罩。现今的地下道的那些工人，大概每3个月要去巡检1次以上。那他们在城市底下工作的时候呢，就是会遇到一些老旧管线破裂或污水产生的沼气或毒气，造成中毒，或者是地下道的阴暗那个收讯不良，造成他们可能临时发生状况不能被发现，然后就是救援会延缓。那一般现在的地下水道的工人呢，他们都是先以大型的毒气检测仪在出口的地方、进出口的地方测量，然后发现可以让人下去的话，你才会下去工作。然后这样其实造成了一些那个新闻事件、一些意外，就是这些工人可能一开始测量的时候，他是觉得浓度是没有问题，然后他们就带了非常简易，或者甚至没有带就下去工作了。但临时在下面发生很多突发状况，造成他们气体那些中毒，然后或死亡，或者是那个地下水突然暴涨，造成他们被冲走，然后也找不到他们。那下面是现有的设计，通常是罩住整个面部，然后做一些气体的初步的过滤或者是通风，然后都无针对地下水道工人需要一些照明或者是定位的方式去做设计。那所以我们的改良方式是专门给地下道工人，然后让他们就是在作业的时候可以更方便。然后在面罩当然是有那个毒气的那个过滤，但我们希望有个感应装置，可以提醒他说不要往浓度太高的地方去走，会造成工作上的危险。然后还有 GPS 的定位系统，可以帮助找到他们。当然还有那些一些简单的生理状况测量，可以让地上的人知道他们的工作情况。然后这是我们第3个提案，是整合型床头阅读灯。
那现在传统的床头阅读灯呢，都是以照明那个旁边的床头柜为考量，很少可以让那个阅读上是比较使用上是比较方便的。然后常有一些高度不正确或照射角度不佳的问题。那如果是固定式的底座的话，可能移动不方便，或者是壁挂式的话，可能那个灯壁的调整角度也就是不好调。然后还有一些床头柜收纳整理的问题，会造成就是很杂乱的现象。那所以我们的设计是希望可以让那个灯结合这些收纳空间，床头柜的收纳，然后可以让灯比较好去拉动它的灯壁，可能就是在切换床头柜或者是床上照明的时候是很方便，然后可以提供在一个上斜8度最佳的照明角度，适合阅读，然后就是有适当距离给他们，可以就是保护他们在阅读的时候可以保护眼睛的。那这大概是我们的3个提案，对，谢谢大家。请老师讲。你的第一个提案呢，广告器的回收啊，还有再利用。那这个部分的话，我觉得可能要提醒你，就是说，这种回收的物质啊，那你要考虑到它的材质。广告器它可能是用很便宜的下去做哦，但是你要把它回收回来的时候，你要做很脏的，或者做成其他的类似街道这些街有用的东西，这样的材质是不是是好的？那它的耐候性如何，或者是耐用性，这个要去考虑。第二个的题目的话，有关于地下道这个功能在做什么？做检测施工清扫或施工的时候，我想这方面的设计啊是有包括的一个空间啊，因为比较独特性，那所以在这方面的话，真的他们的需求遇到一个问题点，他的需求真的再去理清楚的话呢，再去做设计，应该还是有发挥的空间。那第3个这个床头阅读灯，整个床头阅读灯好像还把感觉起来就是一般的灯具的设计，再看看也是可以。我认为那个床头阅读灯好像看不出你们想要强调的特点在哪里。其实我还蛮有这样子的需求，有时候躺在床上，不管是看书或者是看 pad 嘛，那可是这个需求好像到底你们强调的地方在哪里，我似乎看不出来。但是我觉得这个是有它的切入点的。那智能的那个 mask 那个口罩的话，智能这个不是问题，那可是现在技术用讲的就可以出现在你们的口罩上。可是我提醒你们一点，就是 GPS 的话，它需要卫星定位。你如果在地底下的话，它是不是卫星能够定位得到？这个有时候可能会是另外一个问题。我不清楚，好像比较难，因为深入地下的基工厂呢，就定位不到。所以这可能要准备一下。那如果做这个案子的时候，是不是到后来你们只做的只是这一个面具，这个防护的造型而已？那其他好像都是用讲。那广告期回收，我觉得这个议题还不错。可是目前我们只看到有人把它回收当做在田中央当做到处人在那边吓鸟而已。那还能够做什么？对，就像刚刚那个陈正福老师讲的，它的材质不那么好的时候，或许你们可以再做水平式的思考。因为今天有看不出来你们想要把它做到哪一个领域去，所以好像可行，可是不知道，不确定。然后我们把它做成易燃的材料，反正就之后回收起来就好烧掉就好了，这也是一个贡献。这样。好，以上建议谢谢。这边有些想法。其实左下角这张图让我很干扰啊，就是为什么广告期回收一定要给街友跟第三世界的平台？那然后一个在笑，一个不太知道发生什么事了。所以我会觉得说，我们思考可不可以再换一个方式去思考说，如果我广告期回收，我是在做一个非常尖端的、高尚的、顶尖的产品。
可能吗？尖端就比较文化的、时尚的这样的产品，所以一定要是街友跟民众吗？就这个我觉得这个思考可以在专业角度，或者是像陆老师刚刚谈到的农作跟植栽，目前没有人在用，所以可以换一个更实际的，或者是在转移的角度，那让本来是贫贱的变成是富贵的这样子。那另外就是在阅读灯这个部分，我觉得我个人目前其实我很少在我喜欢在床上看书，但是我觉得我现在已经从纸本变成是 iPhone 跟 iPad 了。那那有一定重量的，所以你的阅读灯还会是原来的形式吗？一般而言，我们在阅读的时候，我们是光线直接照射在我们的纸张上面，但是新时代的阅读。光线照在 iPad 或 iPhone 的画面上，你喜欢吗？或者它会是另外一种角度的照射，或还有支撑哈，对不对？因为有些时候看可能半个小时、1个小时，那个光是拿那个手就很酸。那你们可以给一个新的方式吗？因为接下来建议就是第一个广告期，其实是一个现在不想做什么东西，像这个在中国的发展，它利用大厂经销的这个南方的灯泡，那个泡片，然后就是一泡纸，那就是有福气，经过神明保佑加持，它那个纸张质量 OK， 它就没有特色。这广告其实在这里，那时候是一些阿里大这些，对不对？大家注意，这都是丑的是谁啊？对不对哈？你可能做成一个东西出来，但是一点都没价值，肯定这个是没保佑这些阿里大在那选举，对不对？我要干什么啊？所以你这个东西没有意义，只是说我现在说呀，回收了，回收做什么啊？不知道啊？这个东西是我觉得是一个也没有太大的应用性很大。再就是那个智能检测，这属于到就是 GPS 好像是做一下，你还能导航这个东西是相对困难的。不过它有一个需要就是，除非他今天真的是被那个山崩或哪些东西洗出来的，那也定位我都盖到，最起码传统手续，你最多就是那防毒检测，不要进去甲烷的中毒。啊，让他的婚礼，有些游戏什么招亲啊，他们婚礼，那其实就是现有的防毒这种面具戴上去就结束了，或者就是他有个警示装备，你看到这个朝气太重，他会发叫，他干什么能够通知他赶快跑掉怎么样啊？看能不能是朝哪个方向，然后什么时间戴一个防毒面具，其实就解决一切了。再来朝东，对这个东西啊，本身就是应该做的非常好。这样讲，你这个特色大家可以做到太多的，对不对？历史的选调，各式各样的上面的投射，各种大家做什么都在好，能够会比现有的好吗？能保证比现有的好，基本上是除非你说这个真的就是好，又方便又好生化，又能结合什么东西，现在看不出来，啊，除非有新的创意，在这个不然是觉得。接下来我们请今天最后一组 H04组上台。老师好，我是郭子宇。那这一次的话，我第一个提案是延续上一次快速散温水提案。那因为我自己有烧水喝水的习惯，那这个部分蛮困扰我是，已经烧开的水要花很长的时间。那自己有测量过是，如果一盆烧好的水，一壶烧好的水大概1.7公升。放在那个地方完全没有任何外界干扰，纯粹靠室温去降温，最起码要3到4个小时，我才能够入口，大概温度能够在40度左右。那这时间实在太长了，我实在没有办法忍受这么长时间，然后去喝，为了喝一杯水。那也有试过用电风扇去吹，那一样是室温大概是28度开始吹，
吹了1个小时之后才开始回到正常室温，大概也是40度左右。那我在想的是，有没有办法可以让它透过不需要透过冰箱，也不需要透过其他外界的帮助，就可以让它快速降温。那我想到的方法是类似应用烟囱效应，在一般水壶的外层再加上一个气流通道，让它能够直接跟水壶接触，吸收热量之后，把热量带走。那运用这样的方法，可以把气流的对流效果提升到很好的程度。那这是第一个提案。第二个提案是上次讲的救难包包。救难包包的话，目前的查过的资料是国内外几乎都只用大型的登山包来装载它的装备，不管是个人的部分，个人的部分是我们每个国家的协会都有规定，说一个救难队员他身上必须要有的基本配备，剩下的是额外的资材，根据不一样的任务，他需要去做到需要装载的。那有些状况是，它可能要有一些比较精密的仪器，比如说像地震灾的时候要用到探测器的部分，那些东西比较大型，那有的是手持的，这种状况的话，变成说它在携带上会比较不便，又笨重，那进到灾区的话也不容易移动。那所有都要靠 base， 靠那个就在基地去做头的话，其实是很不方便的。而且软性的材质在背一些重物的时候，很容易会伤到那个人的背部、腰部一些核心的肌群部分。那我想要做的是，将目前既有的背包改良成通过骨架加上一些集装箱来取代原来的软性包包材质。那这样的材质可以用来，那外壳如果是用聚酯纤维或是树脂来做的话，它可以提高比较好的耐冲击能力，耐候性会比较好。那可以用来装载比较重的或是比较精密的仪器，而不至于受到损伤。那第三个提案是浩瀚的产学合作新关系。第三个提案的话，因为我自己有在骑摩托车，从18岁骑到现在已经第5年了，所以对摩托车有一些不一样的想法。那我的爸爸最近也开始跟着我一起骑摩托车，所以我想要做的是中年以后，当你的小孩子已经到了离巢期，你开始想要回到摩托车以前骑摩托车的生活的时候，那种感觉是怎么样的？那你会在这样的年纪，你会用什么样的眼光去看待摩托车这样的交通工具？那我现在锁定的部分是3轮的摩托车，因为它的安全性比较高。毕竟有了家累之后，我相信很多人在选择交通工具上会选择更安全一点的。那如果你有想要体验追风的快感，或是想要享受一个旅行的那种自由感。报告时间到，我们请老师讲解。好，这个是11个人做。第一个针对冷却，这东西你没有一些，你打算做什么样的工作做冷却？第一个，我们所谓有自然队友和强制队友，现在我们就是这样叫自然队友。电风扇吹过去叫强制队友，这是一种方式。再来就是靠传导，把你的热传给别人，那你要这样子传。第三就是辐射，我们现在还看不到辐射，辐射到200度以上才考虑辐射。我们的热水只是到100度C，辐射量非常小，所以你现在第一个不从传导去处理，就是热对流啊。那你热对流，你变成有风扇一直吹它，那你变成你要有个什么样的体，那你这个杯水放它怎么样？你是下面有个底盘给它吗？额外做的东西吧，不然怎么就是 A 张真的2层？你电风扇吹进去2层，对吧？让它吹吧，那么就放在冷水槽里面，让它去柜体。那你要打在这里。要做一个什么东西出来呢？这部分真的是经过你这个东西还是第一个，除非有讲今天你有外面有一个动力吹它，或者是有一个东西可以帮它吸热，把热导过去，导到那个地方吸走。我们目前的想法是透过冷热对流，还有你今天比较有强制力，它在高温的时候会膨胀，那如果在比较狭窄的空间会加速它们的。一般
在狭小到3mm就没有对流了，就睡觉的人啊。这东西呢，你没有外在东西，你要达到什么很难的啊。我觉得这东西你没有东西，你很难的，除非你有设计一个空灵的东西，那是很难的啊。额外一个外加空灵当然 OK 啊。再又是一个旧安装，旧安装的话，你需要练习达到的是就是说现在是软的质量，硬的还是软的，硬的是软的，硬的才是练习硬的。那人家现在你觉得不好用？现在大部分都是软的，软是有它的特色，好吃辣好干嘛？你硬的就是你用的堆在那边就一直在那里，根据不同的东西在研究。这个我们过去你要把生出来是其实特色才出来，然后到时候你要做成多大？你要装什么东西，对不对？但是怎么能够你到底最终成品产品为什么是成品把它弄发展的？是让我们有所测试，让你看一下，好不好？第三个是什么呢？其实很简单，你是希望现在是要有产品，你汽车希望能够改变什么？大家都是为什么？啊？你说为什么？我不希望车上，那我的汽车是你是要改变它什么？有些人对摩托车就是外形上比较偏这个，那你是外形改变，造型改变，会让人家觉得就是说外形还是说从摩托车观点，对呀，人家都是三角龙，三角当然是高了，当然三角龙有平面，当然是问题，它就是在对啊，三个一定是不能束缚它，你让你知道没有束缚它，它会在那边的，这样细，它才能才能再绑下去。对，你要变成三人而已嘛，两个变三人嘛。那这个东西是两个三人嘛，这样子，所以就是开设一台才能放进去。啊，这个再看看这个。好，接下来是，我们请老师做总结。1分钟嘛，2分钟，有参与感。我是觉得同学们啊，就是说我们做产品啊，你除非你说我是不需要它没有关系，得奖无所谓，那你当然是做一些很多新的 concept 的一个导入。但你要希望在新一代得奖，你假如说只是一些很简单的观念，你最终没有一个都是一个假的，出来都是我们讲的 dummy 的啊，就是一个没办法 work 的，那你很难得奖。你可能就是做个小模型，用嘴巴讲的，用书面讲说我有什么什么功能，那个评审委员看就过去了，除非你配。那这个是一定能毕业，反正就是一个黑箱嘛。我这里面 black box 里面随便我把什么都可以天马行空，什么功能都可以往里面加，那这就失去意义了啊！我觉得尤其你们要做电子产品是相对吃亏，因为你很难马上能够付诸实施啊。像你说做精工、做家具，那必然能轻轻松松就毕业了啊。精工来讲，我刚才讲的，你要得奖，相对除非它专门是一个饰品设计的一个竞赛，你可能得奖。你要放在新一代这个大熔炉里面，这个工艺里面去突出来是相对困难。这完全看同学们自己想怎么样。你觉得我希望透过新一代能够让我得奖，对我未来的工作、我的就业能够有帮助，那你还是要走这个导向，能够希望能够得奖的方向。啊，你说我不 care， 我只是做一个训练，啊，我能够只是说我能够轻松毕业就好了。未来我不见得做产品设计，我可能呢做一些平面设计，那就随便找个精工啊、家具平面讲是最好的，好吧？但是就是我还是希望同学们，既然我们是 product design， 还是要做出产品。假如说只是提观念，我觉得就没太大意义。什么只写 APP， 那不是我们 product design 的范畴了，啊，还是希望能够倒过来，我们能够进到我们实体的设计。这是我对各位同学的一个建议啊。
简单讲一下，就是就是主任昨天有 share 一个资讯，就是目前这一次的大学入学考试，然后有好几所的工业设计学校，可能原来招生名额是80，然后就报到率就只有15或18这样子。那很多都是，可是这里面没有民传的名单。那我会觉得说，你们能够在这个环境学习啊，基本上。有很多人想要在这里面，至少我们没有缺额嘛。对，那没有缺额就是说我们的报到率是几乎是100%吧。那表示说我们这个环境给大家的学习环境是很好的。那前几天我也跟人保电脑的工业设计处处长，我问他说，我们民传学生、台科大的学生、北科大的学生，跟台北这些学生，你的那个应用的这些人里面有什么差别？他说完全没有差别。那对，完全没有差别。然后我就问他说，那你觉得民传的学生在这里面会不会比较差？他说不会，非常的好。那我相信大家其实你现在还不清楚自己的能量，但是我希望你们能够再努力一点，因为至少我觉得在学生时候你可能没有那个压力，毕业之后马上看得到。可是今天很多总结来讲，今天有很多的提案，其实我很想要把我的手机打开，其实你也看到我又把我的手机打开，那因为我都觉得我快要睡着，那我会觉得有点无趣，某些部分不是全部，有些会让我有点就是说有点兴奋感，我会认真的听。所以我希望同学能够下次再给我们更多的注入，再努力一点，因为我相信你们一定可以做得到，因为至少你们在业界的回应就是都还蛮厉害的。可是在学的时候，你们可能只是觉得自己是学生，但是我觉得你们会不一样。那可不可以从现在大4就让我们感受到？讲太多了。原本按照今天的进度啊，我们应该是3到5案，然后每一个案子的研究的部分的深入度要比上一次来的更好。但是当然，今天发表的有几组是有稍微的比上一次深入，但是有几组它给人家的感觉其实就跟上次差不多。所以就我个人而言，我是觉得说那个对问题的探索的深入度，还有广度跟深度都不够。那另外有一件事情就是，我觉得有的时候你们在提概念发想，那可能就是说你们可能先提一个想法，说我这东西大概会怎么样大概会是什么方向。我觉得你们那个提的概念那这也就是刚刚也是魏老师讲到的一个问题，就是你们在做设计的时候犯了一个，当然有我这一组也是一样就直接想结果。那这可能跟你们以前在做产设是一样，因为产设时间很短，1学期18周，然后你要做2个题目，那所以可能题目讲下去之后，你做一次简单的分析，然后就要赶快开始概念的发展，所以你们可能都没有真正好好的去做一个设计研究。我举一个例子那这一组是运气好，刚好出去上厕所没有被我骂到，不要讲他名字不过也难，也不能不讲他名字就说那个简雨婷他们那一组，就是说你要做那个车用智慧型的装置那你说你要做跟车，那你有没有想过一件事情，就是说，难道今天我花了钱去在车子里面装了一个车用智慧的装置，我只做跟车吗？或者是说我今天另外一组是做防止说我有看门被人家碰撞，我觉得这个层次低了。如果说我今天我真的愿意，我今天是这一个公司，我希望你看到的是说，我今天我在未来，你要推动所谓的智能行车这件事情，我到底有多少的东西我可以摆在我的车子里面？当然，跟车这件事情可能是少数我的特色之一但是如果说你今天你在讲这件事情的时候，你只针对这个东西，我就觉得这个东西的深入度不够，真的深入度不够。也就是说，你们并没有好好的去思考这件事情，说从使用者的角度，从顾客的需求的角度来看，说当我今天我的车子完全智能化之后，我到底有什么样的特色，什么样的需求，是我可以摆在我的车子里面，让我的车子更聪明，让我的安全性可以提升，让我的舒适度可以提升，真的是不够那另外有一件事情就是，
你们在做研究的时候，你们的方向可能要确定一下。啊，我举个例子，比如说行动美法屋，很好的题目，我们也常常讲，可能就上次我有讲过，说我以前在亚大的时候，看到很多的人，啊，他们就是车子去了，然后他们就在那边化妆，然后就是又要拍又利用亚大在利用亚大那环境那边拍节目照。但是你要去想一想，就是说，你今天他们这些人去拍照，他不是你做行动美发这件事情，他并不是把家里面的美发这件事情整个搬到户外去做。那你去想想看，我干嘛要在户外去烫头发、剪头发？所以你要去看一下那个流程是什么。那个的需求是说啊，我已经可能在室内里面我已经化好妆，做好了之后，但是我去拍照，那我可能要改变一个发型，改变一个头饰，然后赶快去那个造型师很快的去做一些处理之后，赶快变一个造型，甚至我还要换衣服，加上不同的配饰，然后我还去拍另外一组的婚纱照。假设你的目标是这样，所以你要很清楚搞清楚你当初你的设定是什么，你不要。一开始的时候，你的目标，一开始你想这个题目的时候，可能是针对这个东西，但是当你在做研究的时候，你完全方向跑偏了。好，就像我那边有一组的，你要做舒压的东西，结果你去问人家说，你舒压是什么？我听音乐，就是跟你听音乐跟我们当初讨论的东西是风马牛不相干，所以我就让你在那上面被其他老师学。为什么？因为你自己搞不清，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这边乱调查、乱研究，啊，就是这样的结果。啊，所以还有一些同学，你们的题目提的真的有点小，但是我有讲过啊，就是说小题目是可以做的，但是你要知道一件事情，你们这一组要4个人、3个人，你要做那个小题目，你想想，不要说你对得起自己，你对得起其他同学，对不对？那别的同学搞到你辛辛苦苦，不是说我东西要做得很大，叫做一个大题目，而是我花了很多时间，这个题目可以养我1年的时间。去完成，我有很多的细节，我很多的东西要去做。结果你今天简单的做一个东西之后，那剩下的9个月你要干嘛？所以我觉得说你要做这个东西可以，你可以提出，你可以多做几个，至少你的作品集会丰富一点。你摆在新一代设计展的时候，东西也会至少会好看一点点。那每一个东西有每一个东西的特色，每一个东西有每一个东西的不同概念，但是都围绕在一个主题之下。我觉得这样的题目的发展也是 OK。所以不见得说你要题目要。东西要做得很大，叫做大题目，而是这件事情到底能不能让你做1年，然后让你在新一代的时候带着你的父母来的时候，你会觉得很骄傲。我还是看着所有同学好了啊。其实，我想，在我那组带的过程里面都听过这个啊，对自己负责，对父母负责。不必对我们老师负责，啊，我们老师都有很稳定的工作，啊，不必对我们负责。但是题目大小你们自己定，也就是说，你做完一个东西，4个人做完这个小东西，做个这个小东西，你摆在新一代的时候或校内展，父母朋友来说，我们4个人做这个东西，自己衡量看看，啊，所以这个东西题目怎么样，还是要跟不止指导老师，有时候指导老师心里比较软一点的老师，或心地比较善良的，也不敢给你们压力。那你们自己要看看你自己做完这个 project 到毕业展的时候状况是怎么样。那延续的那个陈建宇老师、建议老师讲的，其实我站在系主任的角度呢，要跟你们讲今天的这个状况，你们要很感到幸运是在民传受教育啊。台湾少子化的冲击已经很恐怖了，你们自己也许现在你们还很开心去玩啊，去什么？你看一下台湾未来的路，会碰到很严肃的。我直接讲就好。这个我们同样都在这间里面。今年的华范是个非常有时候很心痛，它是很好的学校，里面也是我们大家认识的很多好的老师在里面。结果今年8月8号父亲节刚公布，他们60个学生，就是分发结果已经到最后的阶段了，肉搏战，60个学生报到10个，不是分发到10个，缺几个啊？缺50个。另外一个班是交通工具，28个报到6个，缺几个？
缺22，所以88个要88个学生，缺只报到16，缺了72。华范是个非常好的学校，但是台湾的少子化挡不住。但是我们民传我们要38个，我们缺满，还有很多人在抢，所以你们要很珍惜，你们有机会在这里是这么多，这10几个老师在网站上面，每一个人今天早上才家长都是点我们11个老师进去看你们的背景是什么，你们好不好，你们怎么样？所以这几个老师，系上所有老师是在念之在之，在担心你们毕业找不到工作，所以存着感恩的心。好好的把你们这一届可以做表现出来啊！我那组都一样，我没办法就骂你说你这题目真的是烂，我不敢讲，因为我们怕被告啊，我怕你等下我上级中央主任骂我，这是晚会哦啊，我们还是碰到这些学生，所以刚才讲的题目怎么样，你要做到什么程度，我们是站在监督的立场，或者很婉转的告诉你这个题目。其实刚才老师讲很多是很含蓄哦，真的很含蓄。但是你们有智慧判断，我们觉得你这个题目可不可以做啊？如果再透彻一点，我们会再透彻，告诉你这个题目做下去会怎么样。但是今年我刚才跟骆老师讲，已经很棒了。今年的所谓家具啦，还有往常精工啦那些，整个荡下来，也不见得是对或错。我们没有反对你们做这个题目。但是这些东西确实在你未来找工作上面，不见得是一个好的方向。所以我简单讲再讲一个故事，真的喜欢还是，如果有follow我 FB 看到有一个台科的学生，他是我记得大概6年前我在那边上课，他是台科的电机系毕业的，到我那边修课，好不容易登录进去他说魏老师修你课很困难，因为不开放。我特别加签让他，完了以后对设计他很会画，比你们在座每一个人都会画。台科大电机系，画图都比你们会画。完了以后考上，我写推荐函，我亲自写推荐函。我觉得这个人不可多得，一个女孩子，拥有跨能力的电机背景，对设计 sketch 又这么好，推荐他考上了成大的工业设计组第1名，这么好进去。那天跟我道别说他要到北京工作，因为台湾的华硕不要他，台湾的企业是这样子，我要你这个学生，我要马上可以上手，我要马上上手，所以他觉得他跟他讲说，你对科技的能力还不足 ，interview 他的主管，你对科技的理解还不够。你再去充实一下，意思就是帮qualify。结果他在网络上面做了很多互动设计，非常努力的。结果 Microsoft 从50个里面对全球争，里面挑到6个去 interview， 他去了，唯一录取。我说我们台湾把人才往外丢，我说你的，我说老师直接问你，因为是我学生，给你待遇多少？25万。人民币年薪，他说他吓一跳，我跟你们讲他说他吓一跳。台湾就算再好的企业也给不起他这个，再给他股票，再给他飞机票，再给他吃饭。他说老师给我吃饭就一年给我8000块人民币吃饭，可是多少？因为我不敢想象，我心里只是在淌血说，我们的